官兵疫情加快了数码转型，政府成立新加坡数码转型办事处，全面深入社区，鼓励国人适应和使用数码科技。当局首先会招聘1000名数码转型大使，来协助年长者以及小贩中心和18沙摊主使用数码科技。记者洪宝玲报道。数码转型大使的首要任务是在6月份前往全岛所有112个小贩中心和18沙，鼓励摊贩使用 SGQR 码付款平台。The key requirement across all of them, I think, is going to be the ability to empathize and relate to the context and needs. Because if you're dealing with the hawker, you need to understand what are the concerns and how do you deal with that.从7月起，数码转型大使也将到咖啡店和工业区食堂进行宣导。当局的目标是到了明年6月，能协助18000名摊主加入全国共用付款网络。我们的数码化进程采取的是鼓励的方式，不是强迫的方式，所以年长者在这一方面大可以放心。现金还是会使用的。在这个疫情的影响之下，越来越多人也意识到，我们如果说少用现金，多用科技，其实是保护自己也保护别人。政府原本计划通过1对1指导的方式，每年协助10000名年长者提升数码技能。当局接下来将加快步伐，好让年长者可以加入数码交易和沟通的行列。预计到了明年3月，数码转型大使将同100000名年长者接触，提升他们的数码技能。负担不起手机的低收入年长者可获经济援助。新传媒新闻记者洪宝玲报道。